好，先把导轨、滑轨这个承托抽出来，两边抽出来，包括里面的支架，然后双手抱着抽屉往上抬，先把一边卡进去，这边先确定卡到槽里面去，然后另一边也是先把它卡进去，然后往里面推。好，听到咔的一声的时候，它就是卡到位了，然后继续往里面推。好，抽屉就装好了。